要想钓到蓝鳍金枪鱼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跟着天上的海鸟走。有大量海鸟坠海的地方，必然会有蓝鳍金枪鱼。胖哥最喜欢跟着鸟群钓鱼，没过多久，他的钓线就被大鱼扯断。胖哥赶紧提着裤子跑到甲板上，线轮里的鱼线被大鱼飞快扯走。估计这条大鱼至少有300斤，如果品质够好，至少价值7000美元。一想到这里，胖哥就格外激动。不到2个小时，就把大鱼拉到了船尾。看到影子后，胖哥及时投出了鱼叉。3人相互配合，很快就拴住了尾巴。为了防止鱼肉烧坏，把鱼拖在船尾降温3个小时才拉上船。这条鱼的长度达到了92英寸。下面就来看看这条鱼到底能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净重356磅。随后开始评估鱼肉的质量。这条鱼的脂肪含量属于中等水平，鱼肉的颜色并不是桃红色，核心部分的透明度还不错，所以中间商给出了18美元的单价。这条鱼最终卖了6408美元，看反应就知道他们已经对这个价格很满意了。扎克船长用了5个小时把一条大鱼拉上甲板。这条鱼的长度达到了97英寸，重量应该在400磅以上。船长估计这条鱼至少能卖6000美元以上，那就来看看他预估的到底准不准。掐头去尾后，净重达到了443磅。接下来看看鱼肉的质量怎么样。这条鱼的脂肪含量并不高，但鱼肉的颜色却是非常漂亮的桃红色，核心部分的清晰度也很优秀，所以中间商给出了17美元的单价。这条鱼最终卖了7531美元。虽然这个单价不算很高，但已经超出了他们的心理预期，对他们来说是个小小的惊喜。瑞德船长白天没有钓到鱼，所以他们整晚都待在海上。凌晨3点，总算钓到了一条大鱼，而且这条鱼的尺寸达到了106英寸。这么大的鱼应该在500磅以上。下面就来看看这条鱼到底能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净重584磅，重量非常好，就看鱼肉的质量怎么样了。这条鱼不仅脂肪含量非常丰富，鱼肉的颜色也很漂亮，核心部分晶莹剔透。中间商觉得这条鱼的品质很高，所以他给出了22美元的单价。这条大鱼最终卖了12848美元。鲍勃船长也上钩了一条鱼，感觉这条鱼应该也很大。2名钓手用了5个小时才把它拉到船尾。船长用鱼叉准确刺中了大鱼要害，大鱼瞬间不再挣扎，3个人轻松拴住了它的尾巴。降温1个小时后，把鱼拉上船。这条鱼的长度达到了85英寸。下面再来看看这条鱼能值多少美元。掐头去尾后，净重242磅。接下来开始评估鱼肉的质量。这条鱼的脂肪含量并不算高，但是鱼肉的颜色和透明度都非常不错。中间商最后给出了18美元的单价。这条鱼最终卖了4356美元。总体来说，这条鱼的品质一般，中间商给出这个单价还是不错的，所以鲍勃船长还是很满意的。